金晨竟然睁着眼睛睡觉打呼噜。9月12日，《花儿与少年》第6季新一期开播。一大早睡醒的时候，周雨彤与邓恩熙就站在金晨旁边笑，称金晨晚上睡觉睡得最好，原因是他晚上睁着眼睛睡觉，把周雨彤与邓恩熙吓了一跳。两人还特意凑到了金晨旁边进行确认，感觉到非常的不可思议。你睁着眼睡，你知道吗？我出来之后，我看到我俩吓坏了。我们一边一个凑到你跟前。最搞笑，金晨这么瘦小的一名女孩子，睡觉的时候还会打呼噜，也太让人意外了。而在官方放出来的视频中，也能清楚的看到金晨躺在枕头上，半睁着眼睛，睡得特别香。真不知道她是怎么练的这个本事。金晨听完两人描述之后，都有点不好意思了。之前金晨还曾破冰游戏中震惊众人，画出来画特别抽象也就算了，还上演了一波高难度的操作，敷着面膜玩转高难度拍照姿势，且不仅是演戏一流，综艺效果也给直接拉满了。